兄弟们，下午好！今天给大家介绍一台 Q7 的升级作业。原车喇叭已经拆下来了，我们看一下它的整个配置。大家刚才看到整个配置的时候，是不是觉得非常惊讶？我也被惊到了，它绝对配不上 Q7 这个档次的汽车音响。那既然要优化呢，我就肯定给它出一个非常好的方案：前门2分频，后门2分频，同样的喇叭，保证了整个座舱的平均性。第二个，我们给它加上了一个中置，这样它整个声场就会更饱满。音源方面，我给它配置了一个纯的播放器，然后配上一个12路的 DSP， 再配上一个单路的功放。单独推这个低音炮，为了保证它整个座舱的舒适性，我们做了4层的隔音。喇叭我们用 CMC 做了一个专用的固垫，原装位安装，绝对不损伤它车门的任何一个位置。高音我们还是照顾它整体的风格，放在了原装位上。这台车最大的特色，给我来看一下。新的播放器面板，我们也很有心思的用3D 打印、3D 绘图做了一个放在杯托上面的可以移动方向角度的一个控制，这样就非常好看，非常好用。后门同样跟前门一样的方式去安装，还有做隔音。车主是一个非常注重小细节的人，所以我们把所有的器材，还包括它的低音炮，我们做一个原装位的安装，定制的箱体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非常美观漂亮。这个所有的器材、功放、解码器都放在了这侧面的一个角落，用板做了一个层架放起来，整个看起来非常舒服。整个施工已经接近了尾声，待会儿带大家听一下最终的效果。无法隐藏这份爱，是我心情深似海。一生一世能分开，能改变也能醉，让你的爱满心内。